天我们要特别来关心到是，难道日本真的可以一夜永和吗？现在发出的正式警告。另外一方面，今天也会来关心到中国大陆的这个动作，20天的渤海军演，再加上它的歼20似乎现踪在宫古海峡，中日现在太平洋对决，火线升温。今天我们会一起的来做关心。我们要来看到，这是来自于北京智库最新的一个说法。他的报告指出呢，日本右翼它的这个核野心不断的扩张已经对世界的和平造成严重的威胁了。他也指控日本现在正在秘密生产可以用于核武器的这个钚，而且它是在极短时间内就可以发展出核武的。那我们要知道呢，日本它过去是一直使用的是核不扩散条约的框架，所以它是唯一一个非核武的国家，但是它又具备的包括了有这个核燃料在处理，还有能够分离武器及钚的一个非核国家。特别要关心到的是，它其实在1980年代就已经开始运作的这个实验块中子反应炉，这个叫做长洋。它当时呢被视为是在炉心的设计调整前就已经可以拥有生产武器及钚的这个能力了。技术上它是可以完全的来生产核武的。那么其实我们也看到当年的这个报告也提到说，其实拜登总统当时他在担任副总统的时候，2016年的时候，他就已经向习近平主席直言，并且警告了日本，他是有能力在一夜之间就拥有核武的。好，所以节目一开始特别请教委员，怎么看拜登的这个言论？日本一夜就可以拥有核武，所以这份报告也透露说，日本秘密准备核武的可能性，现在到底有多高？首先拜登说日本可在一夜之间，绝对不可能在一夜之间，1年之间合理的推算。因为日本是一些非核国家里面唯一拥有核武器材料的国家，因为它过去又盖了很多核电厂，核电厂炼完了以后，那个燃料棒叫做乏燃料。这个乏燃料呢，因为本身就带有钚，所以用钚跟铀再整合，可以变成一种铀钚混合的新的核燃料，再回去核电厂可以再用1次到2次，然后在这中间会产生很多的钚，然后这个钚的累积是要提炼出来。目前全世界没有几个国家有，俄罗斯、中国跟美国当然是有啦，剩下就是法国、英国跟日本，其他国家没有了。所以日本除了自己提炼钚以外呢，还把这个乏燃料运到法国跟英国去提炼这个钚原料，所以现在在法律上，日本拥有差不多44公吨的这个钚。那40公吨的钚呢，其中在日本本土只有8公吨，那另外在英国跟法国，那全部都是在国际原子能总署的监督底下。我去参观过青森县的它的什么六所村的一个钚原料基地在那个地方真的都是白皮肤、大鼻子什么那么大眼睛的人在现场在督导那所以日本要秘密做是有困难的是有困难的，因为那个钚我所了解，他们要开启这些燃料库是需要国际原子能总署的人现场开启，他才能开启。日本人自己不能够动用这些燃料但是因为日本上次福岛事件问题之后呢，它的核燃料厂关了，所以钚就没有消化掉。本来钚做成 MOX 就是这个铀钚氧化燃料的话，这种混合燃料就没有办法再投下去，所以就没有制造，所以累积了很多那除了这个制造原子弹的话，大概再把那个钚不是直接来制造，再提炼一次，就变成武器级的高纯度的钚，那就可以大概平均每4公斤就可以做出1枚长岛爆炸时候的核导弹的规模，每4公斤。而且当然4公斤里面只有5%的一个可以用来分裂那技术上不提。现在重要的就是说，那日本还有核武器的平台，那做这种导弹，日本也没有问题他把他目前的不管是防空导弹的技术啦，或者是反舰导弹的技术03武器或者124武器稍微调整一下就可以以日本的工业能力有办法做出这个中程或者甚至于洲际弹道导弹可以装载这个
布原料所造成的核子武器，这可能性是存在。所以拜登讲的，日本有技术没有错，日本有能力没有错，但是除非美国不管啊，美国放手，或者这国际原子能才会放手，国际原子能两个都放手的时候，日本才有办法自己取得布原料啊来制造核子武器。那如果日本出现核子武器，就是美国人干的，这很清楚。现在就等政治信号上面的放行，那也被中国视为是不是日本的军国主义复苏？所以最近其实我们看到中国大陆的动作也非常的多，尤其是在海上，我们今天也要特别看到的是几个军演跟实弹射击。第一个，我们来看到的是在1月10号连2份的航行警告，第一个是在渤海海域长达20天的军演，禁止驶入啊。第二件事情是在黄海北部，从1月12到14号，这边会有一个实弹射击，禁止驶入。军事专家说了，20天长期的军演是过去前所未见的，就是要给日本方面一个警告。那日本方面呢，现在做了些什么事情？包括他现在呢，读卖新闻的报道，今年会修订他的这个安全保障3文书，他会特别强化在于太平洋这边的防守，就是为了要根据反映中国大陆在这边的军事动作。那么日本也说了，他接下来会做军事上面的准备，在3个岛，不管是在硫磺岛的港湾与跑道这边，还有这个北大东岛的雷达网跟南鸟岛的长程飞弹设施，并且部署最新的逆中战机投入在战力里面。杨老师怎么看这个政治讯号？没有错，中国大陆在辽宁舰的母港所在的就是渤海举行从今天开始20天的演习。不过这个演习其实是防御性的近海防卫演习，它只不过把过去以岸为这个方向，像对海洋的近海防卫搬到海上去。那做的主要还是在做反潜跟反导的这个演习，所以它是一个讯息，就表示说对日本高市早苗过去的台湾有事的发言，认为是介入到中国的主权。也就外国势力进入到中国的领土，那怎么样做长期的反导反潜的这种演习，而且长时间，所以这个讯息是在警告日本。我觉得它是展现中国大陆的决心，以及能力啊。今天可以是渤海，也许明天可以是台海。那你日本或外部势力，当然最重要还是美国。对，你即使要进入到周遭的区域，你都会面临到我有这种反潜反导的能力，那更不要说区域的拒止跟相关的这个反介入的能力。那日本就刚好展现另外一个层面，因为你看这3个岛一字排开，刚好北大东岛它其实是属于冲绳县最靠应该是东端，但是呢中间的这个硫磺岛，它其实就在东京跟关岛中间，那个距离刚好在中间，很有名的硫磺岛战役，过去在2次大战的时候，对，然后再往东就是南鸟岛那就更远，所以刚好在这个距离上。那北大东岛就代表的意思就是在整个中国大陆如果要突破第1岛链的时候，面临到的它可能部署相关的这些机场，然后呢反导的这些设施。那到了硫磺岛呢，它就在中国大陆短程飞弹的射程距离之外，然后它可以再更进一步的做，就是牵制航空母舰这个战群，它可能要接近东京，或者是要突破第2岛链，因为硫磺岛刚好就在第2岛链的这个线上。你再往南岛群岛这边呢，那当然因为日本这一阵子这几年发现到南岛群岛有重要的稀土矿产以及它未来如果作为长程的。所以这是一个他们叫做太平洋防卫构想室，这个单位预计今年4月会成立，也就是在安保3文件计划之下，它可能一方面在讨论是不是要去修改安保3文件当中非核3原则当中的不引进，也就是跟美国去共同推动核潜舰的计划，像韩国一样。另外一方面呢，它就是在等于是当美国的代理人，同时也是在做就是中国大陆3潜舰3航母的这个防卫，所以呢，把这一条线拉开3个岛。可是讲句实在话，这个3个岛有这么大的效益吗？那3个小岛它也能够做怎么样的部署呢？弹道的飞弹又能够怎么样呢？那日本自己有中程弹道飞弹了吗？美国如果不帮助
你中程弹道飞弹也不会把一栋楼打掉啊。哦，然后呢，中程弹道飞弹能够去有效的面对这些055大区的一些攻击或防卫吗？哦，然后你有怎么样的这个机场？你能够多少个？搞不好连那个刚才谈到那个软鸟的88架都装不下在这个小岛上面，哦，所以呢，而且如果你把它变成一个航空母舰的这种装备的一样的数量的话，那你不就变成另外一个直接被攻击的最明显的目标吗？啊，所以不过总是它的一个所谓太平洋防卫计划当中的环节吧。对，好，我们刚刚特别看到，也是中国大陆现在在太平洋这边也加强它的部署，是在海上。那如果在空中，我们也带观众朋友来稍微看一下，因为这是来自于大陆自己的军事专栏特别的报道，说在今年的元旦之后，我们看到的是日本的 F-15J 战机在宫古海峡这边说捕捉到了大陆的，不管是它的歼16、轰6K 之外，还有2架是型号不明的战机，现在在猜测说这2架可能是歼20隐形战机，透过这个电子干扰保护伞携带着在他的身上，那对日本造成压力，也代表说歼20现在对于跟日本相比来说，已经具有绝对优势吗？可以这样说吗？张老师怎么看？我觉得大家还是应该到这个日本这个防卫省的统合幕僚监部所发的这个军情要报去看，他原来到底是怎么讲的。这个军事专栏楚望云霄所讲的东西跟原来他们所发布的，其实在用词用语上有一些差距。但无论如何，这个 F-15J 基本上来讲，它没有装 IRST， 就是红外线或者是光学的远程的追踪，跟就是搜索的装置，所以它远程目标的辨识能力其实相对较弱，所以有很多时间它真正要辨识是什么机型，一方面是靠电子接收的信号，但是它本身电子接收的信号。它要靠这个地面的站台，而不是靠 F-15J。F-15J 上去，它是用目视，然后确认有这么一个东西，或者带着这个就是征收的夹舱，然后去这个确认。那这个里头呢，又牵涉到，因为我们在这个空中之中虚实时。那隐形战机呢，通常有一个东西是增强它的信号，叫做龙柏透镜叫 Lambert's Lens 的，它是信号的强化措施。所以歼20呢，有时候会突然把它施用增强你的信号，然后又把它收起来。收起来之后，因为有很多的这个隐形战机它装了之后要落地才能这个就是摘下来。那这个。就是歼20可以开启关上，虚实。那这是什么呢？这也是在逗别人，然后让了解人家到底是怎么样来应对这些问题。那假如不能够确切的掌握目标的运动的痕迹的话，那不能进行所谓的 TMA 目标运动解算 （Target Motion Analysis） 做不了，它就不能再做进一步的射控解算。射控解算不能完成，就不能做弹道解算。弹道解算没办法的话，它武器就没办法施用。但是呢，也实在没办法的时候，也有一种方式，就是完全靠它这个自己是主动型的飞弹，差不多约略的方向把它打出去，然后来这个就是靠它自己来。可是呢，那个要是没搜索到，砰就掉海里了，就浪费了。所以很多事情就是这个空中这些捉这个猫捉老鼠永远是虚实。但是我总觉得中国大陆有很多的这些就社群媒体这个吹的我觉得他们真是不应该在这儿努力他们应该早就去好莱坞帮人家写剧本，可能会写得更好。好，谢谢张健老师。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